大家好，我是好好。今天周末一觉睡到自然醒，醒来又看了一会儿手机，现在已经快12点了，起床啦。把窗户打开通通风，今天外面太阳很大，想出去走走也没有人，还是算了。一个人哪里也不想去，烧点热水洗漱一下，这2天太冷了，水很冰。我这个房子虽然有暖气，交了1300块的暖气费，但是也不暖和。明年不打算交了，找了物业上来说是因为太冷了，所以不暖和。大家觉得这样可笑吗？再来倒一杯水，肚子也饿了，吃一个鸡蛋，这个鸡蛋是同事煮的，然后给我的，再吃一个零食充充饥，等会儿再做饭吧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，拜拜哦，姐妹们。